I will always love you。我不能说我英语要不会翻译，我笑到可以啊，就蒙大直接英语的来。大家好，蔡姐好，请问这什么意思？就是会休斯顿的 I will always love you， 我将会永远爱。哦，你将会永远爱咱南州所有乡亲啊！你不可能讲死，不可能去爱着我，对不？差只嘴啊，就不要这样相共的，对不？我的人也袂安尼，对不？哎，朱弟啊，好些传闻，这个 I will always love you 可以的，开开玩笑哈。来，中奖过来的人，来自恒春。Bittersweet memories